来活了，来活了，又来活了，家人们！老四轮用1年多，可开出现问题了。咋不呀？你等着边儿，等着那门。哦。哎。那你们多久的？讲吧教我。哎，讲吧，把油讲怎么事？那是。懂了。这不匀是吗？这撒这个油撒到位撒不到位嘞。那是。是啊。脚里都对人，它不跑伤。它也不跑伤啊。哎，哪都跑伤了都。你上脚吧都上脚吧无所谓了。哎。脚正常的。哦。它又不上麦根。哦。老骆驼猫娘都。对了。拧平，给人个扳住拧平。好，找锤照着中间脏，咱看真来这么来。掉了吧？掉了。你们没讲过啊？没有，俺这都是撒，捞着撒了得捞着。那磨哪的有？那磨断了啥这边？这都松，新车它都不实打实上。这车都是组装车，都不是正儿八经出来的。这买这车我就没说不成买这个10风的嘞。哪不成嘞？10风的悍马520那号的，10风的我可要出的可得呢。后边压缸是双的啊。那俩顶丝，我有俩顶丝眼，尿那里，螺丝，哎，螺丝尿那里头。哎。哎，那我真的家伙说破皮破皮，说不破皮也不中，小的我觉得也不中，也好坏。他将来的摩托讲的效果好。别的穿了吧，这边有都。别底下，两边别。他摩托讲的效果好啊。没多少用，不用。去扳住啊！哎，脏啊！稍微呆嘞。这要黑，分个地吧，分个地，再右边。右。这新车质量是真不中啊！这才1年多了，轴承都不拐了，扳住上的。还有啊，你不管它有个咋能那样嘞？咋上头嘞？是吧？想这的想我也不别拉回来缺油啊！下回啥咱都换车。新车那随便没大劲。还鸡巴1年0.8年了。1年半。1年半了。
要是买洛阳莲呢？这不做的了？啊？做的了？哪只？都有啊。打个豆呀？拧开呀？我说你这，这不得2道的呢？你这个拧开，多大半数？过半。试试吧。大概塞。有人没看了，别熟啊。啊？别熟呀。不问。